票市場就是賭。不過你的背景跟我不一樣，我不曉得 Mr. 非常重要。做股市，我不認為是賭的原因，是因為進市场沒有暴賺是不暴賺要。那沒有一段時間的修煉，我不認為做得到。因為我們說起來很像，因為我當年也是做補習班嘛，是做了補習班，晚上有做事，白天就可以空下来。对，那我的習慣是每天會做交易日記。我當時做的很過分，什麼意思？我那個電腦有錄影，所以我當時為什麼衝動去買那一筆，我還把那個錄影回放，我去看，就是我那個盤是怎麼跳的，我心臟有感覺，我就衝進去買了。我會做這個。第二個是我會打成那個 Word 檔，我會記起來。我會寫說我今天為什麼起心動念，為什麼不敢買，我怕什麼，我是不是害怕我沒錢？我把這些東西都寫下來，所以我很快的就很了解自己，就是好像跟自己說話一樣。你因為花了很多的時間在這上面對你自己做反省，但是我沒有啊，所以我的時間拉長了。所以你刚剛跟我講說很快的可以進入這個情況。那只有你哦。剛剛我的方法 ，Mr. Roy 已經有聽到了。我很強調要知道輸家下一步，因為其實這個市場很多人覺得不是零和市場，在基本面的他會認為說是隨着公司成長，但其實公司成長的同時就有公司倒掉，沒有錯。所以它其實還是一場零和遊戲，就是大家錢資本的比賽。对，誰把資本放在比較好的地方？舉個例子，大概幾個月前吧，亞馬遜收購了美國最大的那個什麼藥品的通路。就有很多其他的公司那個股票全部掛掉，它就股價就倒，先下來了啦，可能還沒掛掉，但是那個股價一定先下來，因為他們沒辦法跟這個家伙比，所以這個基本面的人也會認為，一做了這個決定，這些人都會是輸家了。是的，錢全部抽出來了。是的，那個消息出來會有一個很瞬間的嗎？其他公司下來，亞馬遜其他公司下來，亞馬遜並沒有暴漲，沒有什麼動，但是其他公司錢被抽出來了。是的，因為不安定因子增加。是。我在想做基本面可能是很重視不安定因子這個東西，沒有錯。不安定因子我不要了，通通是未来，通通是未来嘛，通通是未來。最有趣的點在這裡，我常跟他們講，就是我幾乎是認識的人裡面 ，Mr. Roy 是最保守的人，投資者裡面最保守的人，我非常保守。大家一直誤會了，很保守跟做股票是不是要暴賺，這兩件事一點衝突都沒有，沒有啊，沒有衝突。但很多人他的邏輯有一個兩段哦。安全就好，所以我每年只要10%。那其實，在我理解是，你這個會一次賠就把它賠光，所以這一點都不安全。一定要這樣，就是說你這筆資金，你希望要暴賺，你的整個的研究方式、邏輯思考，全部你的選股就不會選台塑、南亞了嘛？就不會。可是，一堆人為了安全，他是選台塑、南亞。我假設我現在就是100萬，對，我這100萬下去。我如果可以找到一隻股票，它將來的潛在發展力非常的好，它就是一個可以擴張很快的，那我為什麼這100萬不放在它身上？我猜很多人他覺得他挑不到。哦，我猜你沒有做這件事情，你沒有去做，你怎麼知道挑不到？這10幾20年來挑到多少？我這樣講，人家會說我胡說八道。我幾乎每一檔都是暴賺。10幾年前，阿里巴巴曾經來台灣推廣的時候，沒人看得上它。但是如果你有那個敏感度，你知道這個東西是將來不得了的事情，你只要少量的去投資它，然後你去監督它，它是不是照你所想的繼續走？如果是，你就發了嘛。很多小公司都是這樣啊。它如果將來它的那個東西會是全世界上絕對會用到的東西，那你就可以知道你可以投資。2000年的時候蘋果3塊，現在不分割還原是以昨天的收盤價1700塊，多少倍？600倍，18年，這不叫暴賺，叫什麼？賺得讓你自己都瘋掉。亞馬遜2014年168，它最高曾經到2050，現在有1600，10倍，4年。太好賺了，慢慢摸索，不要想到說我今天人家跟我講，我明天就可以找到，那是不可能，那叫痴人說夢。這個是一種訓練，它不是人家教你的，老一輩的教你，給你這個東西。我現在講這個東西，就不代表我講完你們就會了，不可能。你一定要自己去真正朝這個方向去聽了我的話，你自己去摸索，摸出一條那個路。你有一種感覺，那感覺我也不能教你，我也沒辦法講。
你會感覺到，這個方式我選什麼樣的類型？為什麼我聽到了這樣的訊息？這家公司它將來會好，它可能會好，我不能講會好，可能會好，看錯沒有關係嘛，反正先散彈打鳥嘛，先抓個5家，你認為都會好的，你壓下去，它總有會好。如果你看對了，全部壓了端之，就這麼簡單。對，那我常常因為我們在內部討論的時候，我說他們說要我問 Mr. Rowe 就是賠最慘的一次，我說這個問題 Mr. Rowe 自己回答，我很尷尬。我沒有賠過最慘的。沒有賠過最慘，我沒有賠過最慘的，只有一次我爆賺的東西我吐出去了。就像剛開始我年輕的時候，我賺了錢吐出去了。後來以後，我基本上只有一個同事，那個真的是個特例，不知道你去看他的線圖。那個情況後來我有去討論，就像你一樣，我一定要去檢驗我這個股票，我為什麼發生這個事情？因為同事包括法人之內都給他的估值太高，認為他的前景太好，他前景真的很好，所以他漲得太快。那也因為它漲得太快，因為我不是內部人，我會認為他們還有什麼我不知道的，合理啊，对，合理啊。不過即使是這樣，20年來這樣子，每一檔2-3倍，算起來也很可觀啊。複利效果非常可，而且人家講的複利是10%的複利，但是 Mr. Rowe 的例子應該是2-3倍的複利，是，對，所以我一直很強調要重壓。不重壓，一定要重壓，沒有這種機會嗎？沒有錯。所以其實各位可能不太清楚，我整個買股票的週期會拉得非常的長。就像最近為什麼我這麼尤其像去年到今年我這麼在乎，因為景氣循環走了10年，對，基本上我會對這個事情，我不是說它會下去，我完全没有這個把握，我沒有那個能力，但是我會把自己繃得非常緊，我會把自己的警覺性提得非常高，萬一有什麼數據不對。我的敏感度非常高，但對不起，我反過來問一件事情：如果它已經往下走衰退了，那你又看到一些數據，它打平了，開始要往上翻，那我當然大量的去買進啊，買進，那我就等着，在確定它繼續往上翻。所有的景氣，我講的是全球景氣數據的變化，它像一艘航空母艦，它要轉彎太慢了，它一旦掉了頭，它再掉頭沒那麼快。有足夠的時間，起碼半年的時間，讓你去調整你自己，即使你看錯，你都不會怎麼樣。那 Mr. Rowe， 你的情況又比較特殊，你聽廣播什麼的就可以找到自己的交易邏輯。我要我的資料，我聽廣播的目的不是聽老師說市場會怎麼樣，我聽的是那些主持人報道今天全世界上所發生的數據，美國的就業率，美國的什麼首次申請失業金人數。那個什麼房地產的那些指數，油價的指數，油價的價格，甚至聽某些專家，他這整篇文章解釋了半天，中間的一句話，勾引我去想某些事情。我講的用在這個地方。所有聽我們的廣播，我有聽你們的廣播，因為我兒子介紹你的東西給我聽，他說：“爸，你看看人家講謝旭老師講這個有沒有什麼道理？有什麼感覺？你有什麼想法？”他跟我討論，所以我才會去碰到你的東西。你們會討論啊？我以為他自己聽一聽就算了。他聽了，他會問我，他說這樣子合不合理，可不可以？那我說我的想法是什麼？因為他說他都聽什麼5遍啊，我想說，這個是我的習慣，也是他的習慣，我覺得很好。因為你每一次聽都有不同的感受。不要說聽5遍，我覺得第1遍都不一定有在聽，就聲音走完就算了，我就覺得很聽了1遍想一想，第2遍再聽，再去想，你會有不同的領悟，不是也許那個領悟不是你教他的，而是從你這邊會影響到別人，他想到別的事情。對，這都很好。會有靈感嘛？對，天天會有靈感，這個非常重要。我講過叫練功，我講的用功是這個事情，而不是一天到晚我要看很多的報告、很多的資料，那叫用功，那是一點用都沒有。我是很感謝股票市場，因為我也感激啊，養活我一家子。我覺得各位，這個環境就是股票上給我的，沒有人脈。沒有好的家庭，是，然後沒有這2個情況下，我覺得這個資本市場，我一直覺得這個地方好像是最公平的。對，所以我感激他給我一個這個機會。因為這個地方我不用求任何，我不用看個人眼色，我自己要努力，我自己夠努力，我夠檢討自己的缺失，等於是你自己不斷的練功，有一天他會公平的對待你。你如果有些人摔下去了，你就不起來，那你永遠沒辦法。所以，也許你現在股票市場，記住一點，剛開始你一定要先把功練好，再開始想暴賺。對，
防止自己陷入你無底深淵。我看到好多朋友就是因為借了錢，自己功夫還沒練好，以為這個股票市場是都可以賺的，下去以後虧了一大堆債，他在人生就掛了。不要走到這一步，這一定要記住，把你的風險限定在某個情況，先把功力練好，這個非常重要。這些感覺是這個地方一定可以賺很多錢，我想這是我們可以共識的地方。可以，但記住不容易，不要認為它是個容易的事情。人家付出的努力，你要先看到。那個努力不見得說我拼命去讀很多資料，我看很多報告，我念了很多書，不是。還有一種努力是你那個心理的壓力、心理的調適，那個最難。那個最難，那個沒有人能教你。比如說一個股票2000塊，我要賣它，賣了以後它跌到1900，你爽死了。它後來漲到2100，你不敢追回來，後來漲到3000。這種心理的過程其實沒有人能教你，它難，最難在這裡。所謂的用功是在這個過程，等於是修煉。股票市場你要能夠成功，其實你的心理素質比你去看財報、看這些都來得重要的太多了。每一個將來在這個市場上能夠成功的，沒被掃出去的，他的心理，我們講叫心臟夠大，心理素質夠穩定，這一點才是真正的重點。有一個我覺得蠻有趣的，因為我現在是做股票到現在大概10幾年嘛，10幾年的時間對一般人來說很長，但是對 Mr. Rowe 來講是短的。那我想的是說，如果回到當年民國70幾年那時候 ，Mr. Rowe 你剛進市場的時候，這樣一輩子的眼光回頭看年輕的自己，是，你會給自己什麼？應該是說你會給那時候的自己什麼建議？我要是給當時想法就是很簡單，當那些老頭他還活在股票市場裡面，他說的一些話，我講的是他活下來，他在股票市場沒被淘汰，他活下來以後，他講這些話，如果你不懂，如果你有辦法跟他當面好好的講，好好的學，真正學到精華，我就可以再少花10年功夫。當初那個張教授，那個在台北工專教書的那個，他如果我早一點我請問他為什麼要賺到足再賣？為什麼他會做這個動作？我如果能夠請教他，他能夠好好的跟我解釋，而且我真的得到他的真傳，我可以再少花10年。不要年輕氣盛。對，放在腦裡。即使你可以不恥下問，你可以想盡辦法去問他，從他那邊挖到東西，你再去消化。他不對，你可以不接受，但不要像我這麼武斷。年輕人認為我看了很多書，你懂個屁。這個是我隔了好幾10年我才知道人家在幹嘛，而我今天也走的是同樣的路。在下一集，我將邀請一位操盤老友和大家見面。他曾經是我的營業員，他在 PTT 的股票版赫赫有名，他現在更是一位投資公司的創辦人。下一集真操盤人生將會帶來更精彩的操盤真對話。